好，职场情商我们也考察完了哈。这半边阵营的企业家对我们的求职者安然是非常的支持啊，有想雇他当私人教练的，有想把他撺掇成这个带货主播的啊。那么接下来麻烦你们根据安然刚刚的整体表现来做出选择。来吧，结果你已经看到了。我们先来问一下何文，你最后的灭灯原因是什么？因为他的工作意向竟然没有写瑜伽老师，让我非常非常失望。仅仅是失望吗？对，非常失望。而且我觉得如果仅仅是失望的话，你应该不舍弃一个比较好的苗子，对吧？你应该给他一个机会啊。他一直告诉我他非常喜欢瑜伽，但我觉得他一直给我展现的全是空中瑜伽，他没有向我展示任何的地面瑜伽的专业知识。我说你对空中瑜伽有偏见吗？没有偏见，没有偏见。而且我只不过是大瑜伽的一个分类而已啊。他用空中瑜伽来体现他专业有什么问题吗？在咱们这么多期来的所有的空中瑜伽老师来说，他的表现我觉得属于中等水平，并不是非常流畅或者让我展现出他的力量和稳定。如果让我给他建议的话，我就有两点。第一点呢，是多做一些垫上瑜伽的力量，增加你的根基的力量。第二点呢，是真正的瑜伽应该在表演的时候有一些谦卑和内敛，我希望你增加这两方面元素，谢谢。我反而觉得你蛮好的，只是因为没有瑜伽的岗位。你瑜伽可以去做，但是不要把其他路全封死，给自己更多的机会。谢谢老师。还有就是如果你愿意拓展其他更多的机会的话，我们愿意私下去联系一下，可以吗？可以，谢谢。好，感谢你安然，感谢你来到非你莫属。虽然求职失败了，但是我觉得你今天很好地展示了自己啊，也希望收获很多。对，通过跟企业家的交流，尤其是何文啊、雨欣啊、一鸣的交流，能够让你在今后的工作当中能够收获更多。再见。搜非你莫属，每天中午12点，我们直播间里不见不散。